Girls College。我的英文名字叫 Jenny， 我来温哥顿已经两年了。在这两年里面，我交到了很多外国的朋友。因为这所学校很小，所以你可以和他们玩得很好，你就被迫的去接受和他们沟通，对你的英文也提高了不少。我住在 homestay 两年了，他们对我像对待自己的女儿一样，就是我们在一起很开心，他们也很幽默风趣，我不开心的时候他们老是逗我笑，煮的东西也很好吃，虽然没有中国菜那么好吃，但是是我在这里不一样的生活体验吧。这里的老师对我也很好，他们很照顾我的感受啊。这里的国际学生对我都很好，这有很少的国际学生，但是这对你的英文有好处。这里的国际老师也很照顾我，我刚刚来的时候因为只有我一个国际学生，所以他常常会体谅到我想家想回国的心情，他们就会带我出去吃饭啊，或者说和我聊心事啊，所以我的心里面就感觉到其实这也就是我另外一个家。如果你想提高你的英文的话，或者想了解一下新西兰的文化，那就来这里体验一下吧，你会得到一个不一样的生活体验。但是如果你没有足够的内心，没有足够的坚强的话，如果你想了解这里的文化，或者想提高你的英文，就来这里吧，这里会给你一个不一样的生活体验，期待下一年能见到你在 Wanganui 的 front page。 And yeah，Homestay 对我很好，他们很幽默搞笑，我不开心的时候他们就会对我笑，他和我们之间和我之间的相处就像一个真的很像一个家人，我完全融入了他们的家庭里面。他们家有两条狗，我不开心的时候也常常会去逗他们经常会煮一些很好吃的东西给我吃，虽然在我内心里面我都觉得还是不够中国菜好，可是他们都尽力的给我需要的温暖和关怀吧。因为这一年是我最后一年了，我也好舍不得他们。我下一年我就要去 Victoria 大学，所以我也经常可以回来看他们。Hi, this is my homestay father, Jun. Hello, everyone. A crazy man. I thought you were going to say something in Chinese. No. Oh, okay. No, in English, you just. Oh, okay. And Jenny's been with us for how long, Jenny? 18 months. Okay, 2 years. Close to 2 years, mm-hmm. Eh? And you're off to China next couple of days. And it's been an absolute pleasure to have Jenny. She's been like, she's our Chinese daughter. We love her to bits. She's been no trouble at all. You enjoyed New Zealand, haven't you? Yeah. It's number one, eh? Mm-hmm. Or number two? Number two. Chinese the best! Nothing else, that's it.